镜头转回国内，海巡署金马澎分署马祖岸巡队前中校参谋主任林佑博等五名军事官涉嫌侵占岸巡伙食罐头多达了64箱，遭到起诉。士林地院审理后，今天以共同犯侵占公用财产罪等罪判处林佑博应执行3年有期徒刑，褫夺公权3年。去年曾有马祖驻防官兵在沙滩上写下马房的伙房没有肉，是引发了关注。检方调查发现，前中校林佑博涉嫌伙同多名下属，在2002年期间分3次将总计64箱的副食罐头，包括了红烧牛肉、尾鱼等罐头，从马祖运回到基隆港。有人接应将罐头提供给自己或是亲友食用。全案审理后，包括林佑博、张姓女上士以及余姓的士官兵等4名官兵，分别被判处1年3个月到3年不等的刑期。一名曾姓的少校获判无罪。